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 我是Dan. 歌手 Hyuna的 北美 演唱会 取消 以及 删掉 藤照片的消息 引起了韩国网友们的关注。 7月19号 根据媒体报道 上个月7号 在 Hyuna 官方 YouTube 频道 公开了北美演唱会的宣传影片。 Hyuna 在今年 5月 时隔两年 发表了迷你第九张专辑 Attitude 后 计划在8月于纽约芝加哥洛杉矶多伦多等地进行北美巡回。然而根据售票网站的消息，这些演出全部被取消。也有媒体报道，由于票房销售低迷导致北美巡演被取消了。 而目前 YouTube 频道上发布的宣传影片 以及IG上的宣传海报和连接也都删除了。 另外，最近藤在 Hyuna 宣布与永俊亮结婚后，删除了所有与 Hyuna 的合照。但是当时 Hyuna 一直有在 IG 上保留着与藤的回忆。但在 7月19号 ，Hyuna 在 IG 上也删除了所有与藤的合照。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反应，因为反而是海外粉丝们对那件事更加敏感，所以反应真的不太好。Hyuna 的粉丝大多是女性，所以当然会敏感。我也支持了她很久，但现在只希望她自己能过得好。从恋爱开始 就 那么多人反对，既然最终选择了结婚，就应该承担相应的后果。男女之间的事只有两人知道，不过两人在一起时双方看起来都没什么生气，分手后反而都找回了活力一样。只希望 Hyuna 和藤都能在各自的生活上幸福。 下一个消息是在过去的7天里，彭坦吉在全球媒体和新闻中被提及超过600万次，成为全球第二多被提及的人物。但是被提及最多和第三多的人竟然是川普和拜登。 是吧，哇，左川普右拜登太帅了。但是拜登的提及次数没有金多吗？哎，真是令人感到遗憾。吉恩也是去过白宫的人，三人合照一点都没有违和感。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IU 的最新近况。首尔参事，首尔体育竞技场，横滨、台湾、新加坡、印尼、香港、马尼拉、马来西亚、伦敦 Berlin、 邦国、大阪，然后美国。 IU 目前只剩下美国5个地区和首尔世界杯竞技场演唱会就会结束总规模50万人以上的巡回演唱会。哇，真的是疯了，规模也很惊人。但除此之外，女solo能这样巡演简直是太帅了，真的在公演界画下了一个辉煌的篇章，真是太棒了。 IU 就是 IU。 今天最后一个消息是在韩网一位网友上传的名为不禁感叹到底是怎么拍的啊？The Police 战姐神图天文引起了网友们的热议，我们马上来看一下。 拍了这张神图的站姐，她的推特也被转发了2万次，引起了爆炸性的反应。所以